没想到把糯米放在肉馅里面拌一拌，做出来竟然是一道逢年过节必吃的美食。可能很多人都没有吃过，也没有见过，吃起来软糯鲜香，还象征着团团圆圆。下面一起来看看我是怎么做的吧。我这里准备了500克提前浸泡了1个晚上的糯米，像这样轻轻一捏，能捏碎就可以了，然后沥干水分备用。接着我们准备1斤前腿肉，前腿肉吃起来的口感呢会更加软嫩一些，然后切成薄片，再剁成细一点的肉末，剁出来的肉馅会更香。剁好之后放入大碗中，然后放一半泡好的糯米，接着再加入玉米粒100克、胡萝卜丁70克，再来上小半碗的葱花。调味呢就放1勺盐、1勺白糖，再来1勺鸡精、1勺生抽、1勺蚝油，还有半勺胡椒粉。再来上2个鸡蛋，1大勺木薯淀粉。如果我们没有木薯淀粉的，可以用红薯淀粉或者土豆淀粉，都是一样的。然后顺着一个方向给它搅拌，这里一定要让它多搅一会儿，给它搅打上劲。姐妹们，舒晴每天都会给大家分享好吃又健康的美食，如果您不嫌弃的话，能不能点个赞，加个关注，后期用得着了还能更快的找到我，十分感谢大家。搅拌成像这样粘稠拉丝的状态呢就可以了。接下来准备一个盘子，把提前切好的胡萝卜片铺在盘子中，然后捏下1小坨肉馅，来回捏紧实，再把它搓成小圆球。搓好后再放入泡好的糯米滚一滚，让肉丸均匀的裹满糯米，再放在手心来回捏紧实一些，这样糯米就不会掉。搓好之后再挨个放在胡萝卜上面，像这样就可以了。然后放入蒸锅，水开上气蒸20分钟。时间到啦，打开盖子把它取出来，撒点葱花，还有一点枸杞，这样搭配的颜色会更好看。这样一道饭店卖88的珍珠糯米丸子就做好啦。它还象征着团圆，寓意着蒸蒸日上，团团圆圆。好啦，快要过年了，喜欢的姐妹们呢可以收藏起来试试哦。